国家协调员的下一步，就是在监测器设置国家的原数据。原数据就是基本的人口和社经状况资料，包括人口、票面国内生产总值 GDP、家庭数量。这些资料对于系统计算某些全球指标是必须的。没有它们，系统就不能计算该指标会出现错误讯息。这些资讯大部分都很容易在有关国家政府机关和部门取得，例如国家统计处。输入原数据时，接全球目标再按全球报告。在左侧栏选择原数据。当你输了数据时，请确保你在正确的报告年份。年份是数据代表的年份，而不是你输入时的年份。例如，你在2018的报告周期，输入2017日历年收集的数据。你选的报告年就是2017。请留意你每次登入系统时都要确保报告年度正确，因为你所选的年份是不可以被重置的。首先，在这个框里输入贵国的货币的国际简称。例如，澳洲的协调者会输入 AUD, 代表澳元。而泰国的协调者会输入 THB, 代表泰币。然后输入汇率。你输入的数字使您的货币一个单元相等于多少美元。例如，如果你是澳洲的协调者，你会输入大概 0.70。因为一澳元大约相等于 0.70 美元。同样的，如果你是泰国的协调者，你会输入大概 0.033。因为一泰币大约相等于 0.033 美元。因为汇率每天有波动，每个国家都有相对美元的年度平均汇率，你可以使用它。请联络贵国的金融或财务部去了解该汇率。这个影片之后，你可以尝试一些题目去厘清输入做汇率的数字。票面国内生产总值 GDP 是贵国该年的经济生产。使用现实的市场价值表达，而不需要调整通胀。这里的数字是一个整数。例如，你的2018年票面 GDP 是11亿美元，你就输入这个数字，而不是亿这个字。请输入整数，没有小数位。关于家庭数量和人口数据，贵国的统计办公室或相关的部门会拥有该数据。如果很多年没有进行这类数据的统计，你可以参考已有最新的统计结果，然后在该统计数据上加上每年的平均人口上升数字，国家统计办公室会有这数字，能够协助您进行人口推测或估计。请输入没有小数位的整数。铺砌路面比例是有背石、砖、水泥、柏油碎石或其他物料覆盖的道路比例。换句话说，就是贵国非泥土或不是未被封上物料的道路比例。贵国的路政署、交通部、建设部或有关的部门会有这类资料。请留意这个数字是一个比例，所以是0与100之间的数字。当协调者设置原数据原币系统，就能计算出一些与原数据数值相连的全球指标。